12月14日，贾乃亮更新了一则微博故事。视频中，贾乃亮带着甜心在雪地里玩耍，还带上了造雪球神器，一直在说着再来一个。而拿到雪球的甜心也笑得特别开心。由于温度太低，贾乃亮被冻得咳嗽起来，而一旁的甜心也穿着黑色羽绒服，戴着粉色的帽子，整个人裹成了球状。拿着神器在玩雪中，还跟贾乃亮对话说要成球才行，重现了往日我们白着了经典小眼神。贾乃亮也是指导他要找硬一点的雪才能成型，成球才行。对啊，你得找那硬的雪才能成球。想获得更多独家娱乐资讯，欢迎关注优酷土豆娱乐微信公众号，微博搜索优酷娱乐，全娱乐早8点，get更多八卦猛料，还有超多明星周边和签名福利等着你。据说长得好看的人都在关注哟。这世界很酷。